站外的舞台，不只有我们五个人坐的这个地方，包括你们每一个人的每一张椅子，我们全部加在一起，才是一个完整的演唱会。所有的人都要好好为自己活在演唱会的舞台上。你还好吗？啊，你还好吗？刚输出好大，激动、啊，是是 是, 是，真的真心的开心，是是吗？我只要站在舞台上就是快乐。上礼拜我们拍片的时候，你也是快乐吗？啊，对不起，我们中间回去还干了一些大事。对，原来演唱会才是我们的救赎啊！是是，站在舞台上真轻松。对，而且甚至有发觉，我们根本就是在舞台上出生的人。你在舞台上出生、啊、真的吗？没有，伯母辛苦了，伯母很辛苦了。我说形，这是形容词哦。那样的回忆那么足够，足够我天天唱着歌。我发现大家都字幕党的，没有字幕，大家跟你一样没有字幕，大家都变成不是五月天的粉丝。是，没有字幕的时候，阿信也不是五月天的主唱啊。做一个测试哦。好。送你离开。哎呦哎呦，啊，真相大白、啊。哦，你知道吗？你们现在刚刚那个千里之外有没有？你们刚刚每个人唱的声音，现在传去上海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那个声音有够大。光那四个字，他们唱的比《知足》整首歌都还大声。哦，我真的心很痛，我喉咙痛不算什么了。对，现在心痛了。是是是。修炼爱情的心酸。好，最好这样。好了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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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真的晕倒，不得了，不得了。十年之前。属于我，你别唱了，这好听，跟上去干嘛？等一下，我刚才后台一阵慌乱，然后为什么你后台为什么会慌乱？他们帮我换衣服，然后呢，把石头的衣服穿到我身上，真的假的？这么慌乱，我想说这衣服怎么这么紧啊？我的天哪！没事了，好想看，想看吗？想看，我去换给大家看看。想看你穿石头的衣服。那玛莎，你再说一下话，我们再去换。不要了，我是秦始皇，点我。送什么？他说点我的话呢，第一个送长生不老药，然后还送什么？帮五月天唱到八百岁。我们点你的话呢，我们就是那种贪生怕死之徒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是的。等一下结束到后台来见我们。对，看看始皇想要什么服务，我们都来，我们都可以。哎、欸，你怎么提着冠佑的头呢？对啊，哎、欸，有身体啦。冠佑就是头下面都比较小。这个公安麻烦把这个穿红衣服这个人抓走。不是我在形容他的那个嘛。来来来，他后面还有写着。鼓手，天花板，定海神针，冠佑超人，掌声鼓励。是。是天啊，讲他是五月天的定海神针，这个可以说是不偏不倚啊，这个讲的没错。是，但说他是鼓手的天花板呢，这个不要传出去比较好。喂，对啊，大家会发现，哎，五月天你们房子这么矮、啊？不是，他是那个有夹层的啦。其实鼓手的天花板是我啦。喂，谢谢谢谢。等等，改天再表现，大家看看。你说这句话啊，怎么样？这个场地啊，声音就出去了。对不起，我收回。我怕萧敬腾下次鼓一打，我的天花板就破了。我挑一个小朋友，小朋友了。你再继续点小朋友，以后我都要在五月天演唱会里面开一个摊子租小朋友。举起来，哎、我有带小朋友，我有带小朋友，租，大家都不用坐板子。哎，五月天不看板子了，他们现在都看小朋友了，来租一个呗。荧光棒30元啊，小朋友25元啊，租两个龙凤胎更好啊。来，小朋友，来，小朋友。我妈说。点歌成功可免写3天作业。等一下，交换条件，我告诉你，阿信哥哥在这边跟你说，点歌成功，你未来3年都要加倍认真写作业，可以吗，弟弟？不可以、啊。干嘛那么诚实啊，弟弟？我脚都软了，我。说真的，说真的。我的答案应该也跟他一样，对啊，他是理智的。石头，下次那个选小朋友的时候，麻烦先调查一下。
不要那么诚实的人。今天你跟谁一起来？爸爸妈妈。爸爸妈妈。他们很疼你吗？还好。还好。啊、真的还好啊，也这样吧。很疼你好不好？他们今天晚上带上了一生中最心爱的宝贝来看他们最喜欢的乐团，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。我当然知道。他当然知道，还用你啰嗦？他姓叔叔，你这不是废话吗？啊、啰嗦怎么废话？说那么多干嘛？我当然都知道啦。说那么多，什么时候让我点歌啊你？还聊呗。Yeah.是的，20年老歌迷了，求求了。对，他们一群朋友呢，就是一看就知道是念那个美术的。他们这个海报设计呢，可以说是独树一格。是，他说那个终结菇，那写完菇之后呢，发现纸不够大，又补一个，再另外一个单，加买，加买一小张写个单。对啊，那个单有多孤单，你知道吗？哦，我知道以后要怎么叫你了。我也知道以后要怎么叫你了。对，不要叫，拜托。不要叫！我觉得女生叫还好吧，如果全部的男生一起叫的话，宝贝们怎么样？我舍不得结束今天演唱会，有些人可能相信，但也会有些人不相信。人生就像一场游戏，过程中你不知道随时会迎来怎么样的插曲，而最后你也不知道会面对一个什么样的结局。但是每一天每一刻，我都拿出全部的自己，也许那不是最好的，也许我们一生中都还在练习，就像我们前面说过的，哈哈哈哈哈。我们找不到如何把自己变得更好的方法，甚至有时候我们找不到 key。但是有些事情我不想练习。我不想练习熟悉如何很公式化的去唱歌，如何很公式化的开始。跟结束一场演唱会，谢谢你们来到这里。伤心的都忘记了，只记得这首小王歌。
这一切只愿只要平凡快乐，谁说这样？我的愿望很平凡，我希望五月天不只是怪兽，不只是玛莎，不只是怪兽，讲过，不只是石头，不只是怪兽。我希望五月天的名字里面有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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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你。